尼克刚被抓入监狱，就放走了200个危险犯人，包括自己。想要尽快追上朱迪，就必须找到开车速度最快的司机，而闪电就是最佳人选。就在朱迪要被麻醉时，闪电及时开车出现，挡住飞针。3人顺利打开了钟塔的灯，并找到钟塔的位置。可还没等3人高兴，保伯特一针就扎进了朱迪的脖子。盖瑞还想反抗，被他扔在门外。保伯特只想找到被藏起来的证书并销毁，这样他就能在林雪莉家出人头地，得到家族的认可。朱迪想阻止，可中了毒蛇的他早已没了力气。盖瑞看着朱迪的身体无比温暖，于是在朱迪的同意下将温度转移到自己身上。他看着监控器里自己的解药，却又遥不可及。另一边的保伯特试图将尼克推下悬崖，反抗过程中尼克意外踢中盖瑞背包的水笔，让下面的盖瑞有了主意。他大喊让尼克将血清踢下来，这样就能救朱迪。可一番争斗后，两人的位置处于危险的状态，血清还不慎掉在悬崖边缘，一旦选择血清，两人将被摔死。可没有血清，朱迪就会死亡。尼克并不舍得让朱迪死去，他将血清扔向下方，在掉落的一瞬间被盖瑞拿到，对准朱迪的心脏扎了下去。醒来的朱迪看到危在旦夕的尼克，义无反顾地向他奔去。好在最后一刻赶到，两人也在这一刻为自己之前的行为道歉。发现保伯特还活着，4人也是开着车撵他。被虐惨的保伯特想起了自己的父亲，可此时的父亲并不想念他，因为正义的马飞扬正在伺候他。几人将保伯特困住后，来到了盖瑞从小生活过的地方，在木盒里找到了太老留下的证书。突然一个油灯扔了过来，是被困的保伯特追了上来，他要一把火烧了这里。话音刚落就被平底锅拍晕，是警局的伙伴出现。经过一番激烈的斗争，真相终于大白，猞猁家族被送进监狱，蛇家族洗白，动物城恢复了往日的平静，不同种族之间的关系也得到了改善。朱迪和尼克通过这次经历，不仅解决了彼此之间的价值分歧，还更加坚定了合作的信念。Love you, partner.